不好卖啊。不好卖，人少，你看没人，哪有人啊？对啊，我上次来好多人啊，这次没人了。今天天又不好，都不敢来，怕下雨，还有怕冷的。那你怎么来了？想买2个没钱花呀，这胡萝卜1块。1块钱斤啊，1块钱一斤，快7斤了啊！再找着头7斤啊！啊，7斤可以。找这个呀。那爷爷给你钱。哟，我找不开呀。那你就不用找了。不找还行，不行。不用找了吧？不行，不找钱不行。我这个卖菜的，这给人管。我跟他不熟，我不去。不爱他。